水中大肚鳄鱼正在睡梦中晒着太阳，却招来突如其来的横祸。这片草地本来是马群的觅食之地，群主黑老大带着弟兄们正享用着美味，突然发现一条鳄鱼趴在自己的领地。当然，鳄鱼只是晒晒太阳休息一下而已，却引起了黑老大的不爽，心思着你在水中称王称霸，现在又想霸占我的地盘。越想越生气的黑老大马脾气上来了，冲过去对着鳄鱼的脑门就是一脚，一脚不解恨，再来一脚，踢得鳄鱼眼冒金星。鳄鱼随即奋力进行反抗，差点把黑老大放翻。无奈草地上不是他无法无天的地方。黑老大有惊无险地出了一口恶气，继续带着弟兄们吃着嫩草。鳄鱼从来没有吃过这样的亏，但是这不是自己的领地呀。这正是下山的猛虎被犬欺，落难的凤凰不如鸡。再见。